分两件设计，可以给大家看一下里面。里面就是做一个背心的设计这样，然后是做美肩的美带的感觉，有弹力，这边弹性的，然后这边腰的地方也是做一个松紧细松紧带的弹性，这个东西穿到也很好，它这个还蛮舒适的。然后它是会在落在高腰的位置，所以穿上去呢，这个地方是肚子都藏住，就这边有点小抓作，可以遮肚肚，然后看起来腿又修长。那我穿配了一个平底鞋呢，长度穿起来就差不多这样子，其实也不会说过长。然后它是整个棉料的，我觉得它也是亲肤的面料，因为现在看棉料就从夏天出到现在，就是这个料子大家有穿的人都说很好穿，它也是一个是面弹力的那种，然后它是软料的，但穿起来就是我觉得它的软料关系会做一些那种层次的感觉，穿上去不会蓬蓬的。好，那重点它完全不会痛，然后面料是亲肤到你只要单穿就可以了，它的触感都很好。然后它的上衣呢是做条纹基本的很百搭的上衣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它的领口，领口正常穿就这样子，不会说太宽，所以其实肩膀啊，因为它是没有做肩线，它是做落肩的，所以 S M L 的人都可以穿它，不要露肩也好看，然后可能今天想要有点微露，就会有点这样子夹两件的感觉，然后拉衣字也没有问题。这个地方啊也是整个很舒适的哦，完全不紧身，然后白色可以看到它的白条，也不会透到里面的可可色颜色，然后是做长袖。那它的材质呢就是算是薄料的，但也不会，它就是厚度适中嘛，对，然后如果再冷一点穿的话我觉得 OK。 然后这个裙摆特别漂亮，它的垂度都超好的，就是我觉得也是大家平常一件搞定这样出门不用烦恼穿搭，就是出去没错，然后上衣也可以搭配一些其他的裤子。好了，我现在穿的这个是卡色的，有喜欢赶快加，我换另外一个黑色给大家穿。它这样单穿我觉得也很好看，搭配一个小外套就可以出门了。然后这边都非常的有安全感啊，它是完全不会下滑，但是穿起来又是舒适的那种，对不对？然后面料穿起来就超瘦的，你们可以自行搭配，什么牛仔外套也 OK 啊。这个上衣，它的上衣都一样配条纹，黑白条。就里面的背心色不同，里面的后面也不会太露。阿轩，阿轩，你皮裙穿什么过来 ？S。轩轩皮裙也是穿 S 的哦。对。好，像这样子，这个很好看呢，而且我觉得很舒服，而且大家就平常这样穿是很方便。奇怪，我就是有忽明忽暗的感觉。好，那跟大家说，这个平常如果穿的牛仔裤啊，上衣分开穿搭也 OK。我们第二。对啊，就是搭配这种高腰没有阔裤啊，也很适合。所以它把它两件分开的话，都是一个基本单品，就是搭配其他的上那个下着或上身都很适合。好，那看大家喜欢它的里面的背心是什么色系，黑色跟卡色两个色。那穿起来我觉得瘦度都是效果一样的，效果还蛮好。对，然后它的黑也不会说太暗，因为它上面搭配这个是一样黑白条，所以呢。穿一个这样子黑色系也蛮适合，是的，有弹性，是不是有点变色？皮裙有弹性，有啊，小军皮裙有弹性的哦。好，那身上这一款喽，有喜欢的赶快加，两个色哦，就给大家看一下，可可色的卡色跟我这样的黑色，编号是806，对吧？806，对，806，黑跟卡哦，两个色，有喜欢赶快把它带回家，记得。